一下这个一下，来造车啊！这台4S的发动机我们就完全分解开了，罪魁祸首就是个机油泵。由于机油泵爆死，导致发动机得不到润滑，曲轴掰拉上小瓦已经被砸的也就剩这么点儿了。所以这台车的维修方案就是我们大修发动机。大修发动机不仅能把一小问题解决了，同时可以把少修问题也就解决掉。而且我们给客户安排3年10万的质保。如果你的发动机有任何问题，可以随时呼叫别人。